本应凭借着曾小贤一角和综艺节目迎来事业新高度的陈赫，却因离婚风波形象大大受损。但其实啊，凡事都有两面性。陈赫在感情问题上呢，确实处理不当，但是他能够凭借着曾小贤一角而走红，自然也是在表演上下了不少功夫的。不过儿时的陈赫啊，却完全不像是块当明星的料。我的以前我好好演一辈子话剧，这是我的梦想。没错，其实以前的陈赫没有什么野心，对事业也没有什么远大的抱负。了解他小时候的人似乎都无法联想起现在的陈赫。特点一，好吃。家那个给他吃的是这么大的碗，吃完了他说还有吗？反正他都是吃了上顿问下顿。吃货这一特点，陈赫的妈妈从陈赫刚出生的时候就已经知晓。从小就吃货。啥样的呀？他因为一生出来，人家说嘴大吃四方嘛，吃这方面差不多可以。特点二，懒。好吃这一点咱们就先说到这里。懒也是陈赫与生俱来的特质，吃嘛嘛香的陈赫这睡起觉来更是不含糊啊。如果说不在的话，他就睡，一直睡。而且我们家里头再多的人再吵，他也是睡。比较懒，确实比较懒。合着好吃懒做这两项陈赫都没落下呀。就这样，在母亲的呵护当中，陈赫度过了他美好的童年，随之进入学生生涯。出生在音乐世家的陈赫本应该像其他长辈一样学习音乐，但他不想却被另外一样东西深深的吸引了。特点三，好玩。就是天天那个游戏机拿着手上就没停过。陈赫那个时候沉迷于游戏，一直在寝室打游戏。好吃懒还沉迷游戏，听到这三项似乎就已经觉得他与成功无缘了吧。没想到从上戏毕业之后，一筹莫展的陈赫却被幸运女神瞄上了。Lisa， 你来了。 Lisa， 你刷啥不是？ Lisa， 你喝呀。毕业之后的陈赫偶然间听到了一个电视剧剧组要试镜，他抱着试一试的态度就去了。试的那个人物是陆展博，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去念那个台词，就念得很差，就站起来给那个导演鞠个躬说对不起，浪费你们时间了。本以为就这样走了个过场，但此时天生的好运又一次的帮助了他。我先走，我走了，走到一半，导演说等等，我们这还有一个配角啊，一个电台主持人叫曾小贤。喝醉的曾小贤超帅，24K 纯帅。就这样，凭借着好男人曾小贤的角色，也使得曾经这个不学无术的年轻人身上有了一些值得称道的东西。要考试之前，他有一天崩溃了，砰就把那个桌子啪踢掉，然后那个拳头就砸在墙上的一个洞。孩子他自己愿意去做这件，他说妈妈我要去考戏剧学，那我说这条路是你自己找的，你自己要去做。虽然陈赫没能够把握住这份好运气，离婚、出轨等字眼出现在了他的身上，让之前的不少努力都付诸东流了，但过去的都已经过去了。作为演员，如果陈赫能够专注本职的工作，为观众带来更多更好的作品，相信陈赫总有一天能够获得大家的认可的。行了，再现编辑吧。